树立国家。台湾是靠风台的岛屿，树丛保护土地，对咱来讲是足重要的资产。风台期定定会看到规丛互风扣起来的树仔，这是一种无奈的天灾。即马高雄大发财的政府团队，为着要创造蛤蟆星的观光发展，讲需要找鼓山国小70几丛的青仔来换184个停车场，这是第二种为着利益的迫害，敢有价值？实在感觉足艰苦心。是人小贪剥削树仔的土地所有权，是人去害着树仔，毋是树仔去烦着人。台湾的生活交通工具是骑奥多摆较方便，日头赤炎炎，挡红灯的时，若有树荫通遮，会较舒畅。偏偏咱的路边树仔，毋是互剃光头的，就是毋正经的，四界拢是担仔架下起来烧去，欠缺绿化的环保概念，规个政府对袂着热点趋势。我行伫越南乌志明市，两边的大树蛙生甲目睭睭，像牵手安尼形成磅空。下晡落雨了，空气中会当闻到清凉佮香的树仔味，雨水甲心内的拉残、疲劳、压杂，拢照洗清去，心情快活，像顶头西遐尼啊活跳。越南路边的树仔，树棵挺好两个牵手，都摸袂赢。住伫遐实在幸福，因有甲树仔当作国家资产。人毋通靠说树仔矮到袂讲话，当伊起反起来，是像八八风灾灭村、家破人亡即款严重到动摇国本的假事，甚至到灭国遐尼啊险恶的坎站。千万毋通看轻大自然的力量，毋通臭屁，一定爱人定胜天，遐夸口。规头壳想空想芳，想趁钱，想利益，想好业，完全是消费大自然自私佮小贪的资本思想。咱人是暂时借住伫地球尔。敢一定爱全部伫咱即个时代毁类了了，拢无通留互后代子孙。古早人嘛无安尼对待咱，敢毋是？21世纪恶势人类大迫害的时期，咱需要大量种树仔，顾土地的绿化生态观，这甲饲囝共款。俗语讲，树头顾好栽，免惊树尾做风台。男生计袂当请会毋正囝，是无人买。树丛是要坚固满条土地，互咱有安全的生活空间甲环境。树仔是地球的呼吸系统，毋但会当绿化都市、调节温度、净化空气，阁会当美黄。咱着应当甲政府反抗到底，保护土地，就是保护国家资产。即马已经到近山草无茶，近溪担无水的坎站，阁无保惜，着袂负气啊！